今天来个抹茶机。 抹茶毛巾卷也太好吃了吧！
不适合吃雪糕。好，今天咱们来吃四款不同的雪糕。
小脆皮儿。姐妹今天吃鲍师傅甜品，料好足啊，皮特别酥，好吃。芋泥蛋挞，太好吃了。底下还有一层，它不是很甜的。脆皮爆腹，太满足了。满满的芋泥，它这个豆特别松软，没有那么甜，都不是甜。来个肉松的，哇，它料太足了。好辣呀。哇，好好吃！咱们来尝这个奶碎，这地方下的吃太软了。
好软，看着没？好多芋泥。嗯，太软了。太满足了。这给我儿子留了，还给他留了一个蛋挞，太过瘾了。拜拜。橘子软糖，姐妹们，这一包是一斤。我们再打开一个尝尝，是不是小时候的味道？看着跟小时候吃的那个差不多。哇，橘子味好浓啊！看的样子差不多，上面有那个。白糖，应该是白砂糖，哇，还有点药拉丝的感觉，还不粘牙，有点酸，甜度不是很高，微微甜，嗯，好吃，酸酸甜甜的，感觉跟小时候的味道差不多，嗯，好吃，还有那种纯甜的感觉不好吃，再点酸头挺好吃的。感觉一下子找到小时候的味道了，嗯，它长得就像一个橘子瓣哈，弯弯的，嗯，好吃，看到姐妹们，这个是9.91一包，发一斤。好吃好吃。